这个就是菊科植物猫耳菊，英语叫 Catsia， 拉丁语学名叫 Hiboteuris radicata， 它也叫假蒲公英，药用功能和蒲公英有点相似，但和蒲公英不是一个属的，它是猫耳菊属。它的特点是叶片的两面都有细细的绒毛，不像蒲公英，叶子的两面都是光滑的，摸起来是涩涩沙沙的感觉，比较毛糙，所以吃的人并不是很多。因为我们平时吃的蔬菜叶片都是光滑的，基本上是不带毛的。掰断一片叶子，它会冒出乳白色的乳汁。猫耳菊性凉，味微苦，清热解毒，利尿，消水肿，清肝利胆，降血脂，降血压，防癌，抗癌，功能和蒲公英基本上相似，就是因为它叶面上有毛，所以没有蒲公英那么的受欢迎。其实你把它剁碎了，做肉馅儿，做包子馅儿，做饺子馅儿，是吃不出来毛的感觉的，而且它还没有蒲公英那么的苦，口感还要好一点。要是仅仅焯个水凉拌着来吃，那还是能够吃出毛的感觉，口感不是那么的好。下面我们挖一个，看看它的根长得怎么样。几乎和蒲公英的根差不多，也是又粗又长的，一看就是多年生的草本植物。根断的地方也是冒出乳白色的液体。我们再来挖一颗潮湿一点地方的。这个就不是一条主根，而是多条根。这个时候正是吃它的叶子的时候，因为它还没有起花苔，叶子很嫩，没有纤维化。这一片长了很多。我们就在这里多挖几颗吧。这个是它刚刚起了花苔的时候，10到15厘米长吧。我们可以掐它的花茎，用来做菜汁，非常的不错，几乎是实心的，越嫩越实心。长大了就空心了，而且也老了，口感也不好了。10厘米左右的，用来做凉拌，口感相当的好，略微的带一点苦头。这个是它开花时候的样子，
是不是和蒲公英非常的像？和蒲公英不同的是，它是一杆多花，一个杆子上来分叉了。这一棵长得特别的肥，我们收了它。有2个主根。看，他们这做的多好。爷爷看我，爷爷。还是去那里吧。你还是去那里吧。这个花漂不漂亮？这个。喜欢。这个根这里挖断了。这个是刚刚起了花台，还不到10公分高，非常的嫩。如果有很多的话，掐这个台子吃是最好吃的。好了，今天就挖这么多，够吃一顿的了。我们首先把根上的泥土把它清洗掉，然后我们把叶子给它剪下来，根放一边，叶子放一边，然后把大块的根给它掰一下，一是好清理、好洗，另一方面好晒干或者是烘干，然后我们用来泡水喝、泡酒或者是煨鸡汤都是非常不错的，和处理蒲公英的根大致相似，用法也几乎相同。好了，这个叶子也洗干净了，等一会我们给它焯一遍水，然后把它炒香做包子馅。这个根我们就把它搞干，可以放在这里把它晒干，或者是像炒茶叶那样放在锅里小火低温把它炒干。如果你有空气炸锅，你就用空气炸锅，它实际上就相当于一个电热吹风，名字起得怪高大上的。然后温度达到最低80度，时间30分钟。好，现在已经过了30分钟，又凉了半个小时了。已经完全的干了。这个空气炸锅当烘干机是最好的。然后再找一个这样的密封罐，我们拿一个食品袋，把烘干了的根放进食品袋里。然后把它放进密封罐里，这样就加工好了。然后我们把它放在冰箱里，我们平时想泡茶或者是煨鸡汤，随时用随时取，
猫耳菊的叶子稍微有点苦，我们先把它焯一遍水，锅里放一点盐，但不要放油，因为猫耳菊的叶子的正反面都有毛，放油之后它就会沾上油，黏糊糊的，把叶子整个包起来了，里面的苦水出不来，灰尘也洗不掉。好，差不多了，水快开了，不能够煮过了，马上过凉水。再漂洗一遍，再把水挤一下，然后我们就把它切碎一点，再横着切一遍。这个是用五花肉切成的肉末，这个是姜末和蒜末。姜末、蒜末、肉末一起放下去煸炒，把它炒香。炒香后，然后我们再往里面放盐、生抽、黑胡椒粉。以上佐料给的量，包括后面倒进去的猫耳菊。炒的差不多了，起锅。好，做到这一步，你可以把它当作腌菜吃，就像雪里红炒肉末那样，加馒头、下面都可以。我推荐的是用它直接包包子，包出来的包子非常的好吃，和肉末雪菜包子几乎有异曲同工之妙，而且它带一点点的苦味，更加风味独特。好，今天关于野菜猫耳菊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，谢谢大家的观看，下个视频我们再会。